警方进入搜查，喝令现场人员不准动。这处位于松隆路一栋商办大楼的职业赌场，以博弈竞技协会为名义合法掩护非法，实际上却是经营德州扑克职业赌场。警方当场逮捕林姓负责人、荷官、会计及赌客共计25人，并查获赌资、点钞机及筹码等证物。警方进一步调查发现，这个赌博集团在网络招揽赌客后，在现场以筹码1:1兑换现金方式赌博，离场前赌客再以汇款转账方式结算。为了躲避查缉，现场还装设多支监视器监控出入口动态。以设立博弈竞技协会为名，于申请地点摆设德州扑克赌桌，经网络招揽会员，于现场以筹码赌博财物。经多日探访收证后，于本月12日20:20持搜索票进入查缉，当场查获林姓现场负责人及工作人员2名、荷官5名、会计1名及赌客16人，合计25人。现场查扣抽头金30000余元，筹码8810000元，账簿、点钞机、监视器、扑克牌等犯罪证物。经查，该赌场系以1:1。兑换现金，离场前赌客需汇款转账结账。警方已经将负责人与现场工作人员以违反赌博罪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赌客部分则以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裁罚。警方强调，许多非法赌场都以申请成立协会方式、假借比赛或训练等名义规避查缉，警方将持续强力执行扫荡赌博工作，避免民众因沉迷赌博导致倾家荡产，甚至衍生出暴力讨债等重大犯罪发生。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